大家好，我是清华大叔。今天这一集啊，我们就来给大家破解体重变化的密码。破解了这个密码，就可以让你的体重想升就升，想降就降。怎么样？体重下降，这个大家都知道，是吧？你吃进去的热量，你吃进去的食物啊，不够你身体消耗的啊，你的体重就会下降。因为身体的话呢，就会把你自己体内的，比如说脂肪啊蛋白质啊，把它变成热量啊，让你消耗掉。这样的话呢，你的体重就往下走了。那体重要想它上升，那怎么办呢？因为很多朋友呢，他是所谓的这个瘦糖啊，或者说他这个身体各方面的原因啊，他就是对这个食物啊吸收不了。这里首先呢要破解一个误区啊，就是说我如果吃的多，是不是我就可以长胖呢？实践上来讲并不是这么回事。有的人再怎么吃他也长不胖，那是什么原因呢？这就说明他吃进去再多的热量，他的身体吸收不了，利用不了，被排出去了，所以就全都浪费了，对不对啊？那这样的情况他怎么可能长胖呢？就说体重下降的话呢，有各种各样的办法，是吧？有的人的话呢，可能就用的比较痛苦的办法，就是少吃一点，吃的越少越好，恨不得只喝凉水啊。那这也是一种办法，但是呢不可持续啊。这样的话呢，他体重容易反弹，一旦你停止了你的这个降体重的这个办法之后，你的体重反弹的会很快，很快你就恢复到原来的体重了。低碳生酮啊，这样的这个饮食来降体重的话呢，是相对来说比较容易持久的啊。它可以让你吃得饱的同时呢，还能够把体重降下去啊。我们这边的话有一个在医院上班的护士啊，连续四个星期，每个星期的话呢都在降体重，四个星期降了20多公斤。他就是靠吃我们提供的这个低碳啊生酮的这种餐盒啊，这样吃啊把体重降下去的。不仅仅是他了，就是进行低碳饮食的朋友的话，很多都反映说，哎呦，这个体重啊很容易往下降。有的呢他降到一定程度就不往下走了，有的呢就体重一直往下降啊。那这是怎么回事呢？我给大家看一下我前一段时间的这个血糖啊，这个平均水平的话呢就是只有 5.5 毫摩尔啊，然后它的这个波动也不大啊，最低是 4.9， 最高到 6.1， 波动才 1.2 啊。那么对一个糖友要需要控糖的人来说的话呢，这个指标的话呢是非常好的啊，很多人都是梦寐以求的啊，这个血糖水平。这样的话呢，他的这个血糖就非常好控制啊，不可能超标的。那么这样的血糖水平，是吧？那进行低碳饮食，很多人的血糖水平就跟我这个是类似的，虽然未必范围这么窄，但是他的血糖呢相对窄幅的波动啊，在一个低水平窄幅波动啊，当然还不到这个医学上的所谓的低血糖的水平了啊，就比低血糖水平高，但是呢在正常的血糖范围内，它是在一个低水平啊上下波动。这里的关键是什么呢？让他们减重的关键啊，实际上的话呢，比较低的血糖水平上啊，就是不会刺激啊这个胰岛素的过多的分泌，胰岛素的分泌相对来说是比较少的。而胰岛素啊对我们体重的影响实际上是非常大的。为什么呢？注意听啊，这个实际上跟我们密码啊这个体重密码关系非常大。因为我们吃进去的食物啊，如果是消耗不了的，对吧啊，那么有高胰岛素水平的情况下呢，它呢就可以转变成脂肪啊，或者说是生成了蛋白质啊，体内的蛋白质肌肉在体内保存下来，这实际上就是你体重增加的原因。记住，是高胰岛素水平。那低碳饮食的情况下，对吧，你的胰岛素水平低，如果你血糖水平不高，胰岛素水平就不高，那么这种情况下，你体内的这个利用食物热量来组合成脂肪蛋白质啊，那么这个过程就受阻了啊。所以的话呢，你即使吃进去再多热量的食物，对吧啊，低碳饮食啊，这个食物就是脂肪比较多啊，蛋白质适中啊，吃再多它身体是利用不了的，就不会把它变成你自己的脂肪跟蛋白质储存起来。所以的话呢，你的体重不会往上涨，反而更容易往下走。尤其在进入生酮状态的情况下，对吧，完全是利用酮体来功能的，那么反而会形成一个燃脂的状态。那么在你热量还缺少的情况下呢，就会把你身体自己的脂肪把它燃烧掉啊，这样的降低体重就更快。所以这其实上就是低碳饮食让我们体重啊往下降啊，甚至是不断降低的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像我今天吃的这个精灵盐水鸭这个低碳餐盒，这里边的碳水看最下一行啊，只有11克而已。然后呢，它的这个蛋白质是37克，脂肪是42克。那么吃这种低碳饮食要增长体重是很难的，那怎么样才能够增长体重呢？
当然对于很多这个过年过节是吧长了肥膘的朋友来说啊，利用低碳饮食啊来降低体重是很好的做法啊，但是呢对很多瘦糖人士对吧，很多这个本来就是对食物的吸收利用有点困难的朋友，那么怎么让他们增长体重呢？这个的话呢就要反其道而行之，反而要把血糖往上升一下啊，把血糖水平提高，然后把胰岛素的水平刺激出来啊，刺激胰岛素分泌，然后的话呢在高胰岛素的这个水平的情况下啊，让我们吃进去的这个脂肪蛋白质啊能够充分的利用起来，包括碳水这三种把它们充分的利用起来，然后呢变成我们自己的身体的脂肪跟蛋白质储存起来，这样你的体重就会增加了。当然这涉及到有一个平衡，就是说因为作为糖尿病人的话呢，你又不可以把血糖水平刺激得太高对吧，这样的话就对身体就反而有害了啊，把血糖水平适当的提升上去，那么把胰岛素水平提升上去，然后的话呢再利用刚才所说的机制啊来增加和保持体重。这样做的具体效果如何呢？我从11月30号啊开始这个用一个新的办法啊，在晚上啊睡觉之前来提升一下自己的血糖，然后现在得到的效果是基本上平均每个星期能至少增加1磅的体重。当然了这个瘦人啊要保持跟增长体重，其实最重要的第一条啊就是要做健身练习啊，这个就是健身房那一套对吧，有徒手的有器械的，有人说是撸铁啊什么的，就是把我们的这个肌肉锻炼起来。对糖友啊这个锻炼肌肉尤其有什么好处呢？因为我们体内的这个糖分啊大多数都是用糖原的形式储存在肌肉和肝脏里的，就是肝糖原和肌糖原，所以的话呢就是增长我们的肌肉啊不仅是可以维持跟增加体重，更重要的是呢对我们的控糖也非常有帮助，这个有更多的肌肉的话呢就更加容易的啊实现血糖的一个平稳。在健身房里面要达到一定的运动量，达到什么样运动量呢？就是让我们的这个肌肉纤维啊它要到一个撕裂的程度，这个要有一定的强度的然后这个肌肉的话呢它才能够在这个生长的过程当中重新的生长啊，这个的过程当中的话呢它可以把这个我们吃进去的这些蛋白质什么这些东西对吧作为这个肌肉生长的原料，那它就开始长粗长大了啊，这样我们的肌肉的重量就增加了。就是我们增长呢我们的体重啊不要靠脂肪啊，因为脂肪的话呢其实尤其是内脂肪对我们的身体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好处的啊，都是要增长肌肉。那么呢适当的升高啊，通过这个饮食的方式来调节我们血糖的水平啊，适当的升高胰岛素的分泌，这个的话呢对我们啊利用食物中的这个脂肪蛋白质碳水是吧这些啊食物啊，然后的话呢把它转变成啊我们身体啊这个增重所需要的养分啊，能够充分的利用它们，所以这个的话呢就是我们提高胰岛素水平的一个目的。大家听清楚了没有？实际上这个体重的密码就是通过调整饮食调整血糖水平达到提高胰岛素的分泌水平，从而让我们的身体能够充分利用我们吃进去的食物尤其是蛋白质来增加体重。也有一个说法，就是我们体内的胰岛素啊它就像一个粘接剂一样或者一个催化剂一样啊，对我们的身体利用食物啊把它转变为我们身体的一部分是起到非常重要的作用的。所以的话呢对胰岛素的作用要辩证来看啊，胰岛素作为我们身体分泌的一个激素啊，它实际上来讲的话呢是有它有益的一面，不能说一分泌胰岛素就是有害的，那不能这么理解啊，就是高胰岛素水平是有害的，这个会造成很多代谢类的疾病，包括糖尿病心血管疾病啊三高什么这些问题。但是呢我们适当的这个胰岛素的分泌对我们还是有益的，尤其在我们增加啊和保持体重的时候，这个是必须的。因为视频长度的限制，我们这个的话呢分成上下两集啊来进行播出。本集的话呢到了末尾跟大家披露一下，我们用了一款含有藜麦的产品啊，健身教练都是推荐藜麦啊这么一款很好的这个食品来作为这个健身所必备的，然后的话呢和这个低糖的牛奶冲泡啊在晚上睡觉之前喝，具体会达成什么样的效果啊，对血糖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啊，怎么样做到一个星期能增长1磅多的体重呢？好，我们下一集给大家披露详情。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欢迎关注点赞收藏转发。好了，跟着青蛙大叔随心所欲
轻松控糖。